这里看到我有三个那个老的 lawnmower 老的 lawnmower 它那个质量是非常好的，那个那些专业出割草的人landscaper 他们都是用这个 lawnmower，它这个很轻巧，然后力量也很大。虽然说现在的机器说6马力、7马力，但好多时候都有点像吹牛皮一样的。就像现在的音响说嘛，400瓦、500瓦，不像以前就说20瓦，这个实实在在的20瓦。实际上你要听音响的话，5瓦的话就够响了。这样的这些 lawnmower 的时候啊，这几年当中那个garage sale 有的时候别人卖30块钱、40块钱，你就把它买回来，然后清清干净，那个换一些零件的话就可以用了，这些都是挺好的。好多这个引擎的话都是commercial grade，就像这个是专业化的引擎当年的话生产的话质量的话是比现在要好多了。现在的 lawnmower 那些引擎的话都不是 lawnmower 他自己生产，当年的话是他们自己生产的引擎。现在他们是买引擎，买了引擎的话，很多都是比较cheap 的引擎。如果你要真的要买现在 lawnmower，你看到上面有 Honda 引擎的话，你多花100块钱买个 Honda 引擎，这样的话，会少了很多很多麻烦。希望这个 video 对中国朋友也有点帮助，在选择 lawnmower 上面。我本身的话是喜欢机器有日本引擎的，因为这个日本引擎的话质量还是挺好的。我的snowblower 都是 Honda 做的Honda 做的 snowblower 还是好，冬天最冷的话一拉都启动没问题。这是 Honda snowblower。已经是大概有25年了买了也是旧的，很多地方有些地方生锈了，漆啊什么都不好，但是总的结构的话还是很好的，用起来很厉害，除锈也很干净。最主要的东西，我觉得大家的问题的话是，你最好看的机器，如果你的发动机发动不了的话，一点用也没有。所以好的话，这个 Honda 的引擎或者其他日本产的引擎的话，最大的好处就是，不管冬天夏天，一下拉一下两下都能启动。OK。